大家周末愉快，我是老船长。我相信啊，昨天啊，有很多的投资人啊，非常的焦躁。为了虾米哦，因为啊，大家看我老船长的节目啊，很多人不参加会员啊，自己呢跑去买裕隆汽车，是吧？而且呢，都买在75块到76块多。那我就觉得很纳闷呐，我明明对不对，在这边就成立赖跟大家报告，第一档股票天下第一股，裕隆汽车长线看涨1倍。4月23号，裕隆汽车60几块，对不对？然后呢，开始往上涨到这边的时候，哇，观众跳进来买了，对不对？那买在这里的人，昨天为什么很紧张、很担心呢？奇怪了，你低档不买，你在这里买，老船长，我们要省会费啊！好，我就知道了，没关系啊。你今天有看我的节目，如果你的朋友手上有买裕隆汽车的，你把这一集转发给他看，啊，记得啊，请他按赞。好，那为什么昨天大家很焦躁？因为裕隆汽车它公布它第一季我的妈呀，只有赚0.83，为什么大家很担心？因为你看嘛，它去年4季赚了4.63，换句话说，每一季都有交出1块多嘛，我们算1.2块好不好？你昨天公布一个0.83是什么意思啊？对不对？那你说这个时候买在75块钱以上的观众会不会很焦躁？一定会嘛，对不对？那我们先讲各位在解读新闻的时候一定要有智商，对吧？否则呢，就会像我这个侧标写的一样现在颁发奥斯卡金呆奖得奖的是 Ladies and Gentlemen， 猪脑袋没有错。为什么？你看一个新闻，对不对？有人就把它解读这是机会有人就解读什么？这是命运，假拍名你以为你在玩大富翁是不是？神经病啊！机会跟命运你不要去听那些媒体的报道，他们呢就是负责报道被戏对不对？0.83那你就要去研究第一个为什么0.83难道大股东亏空？当然没有啦，开玩笑不可能因为他要认列一些信用的折损，懂我的意思吗？你们有学会计学就知道因为裕隆汽车它投资的东西很多嘛，包括裕隆融资的融，借钱的那家公司不是被王世坚立法委员打得很惨的吗？对，一打就掉下来了那没办法啦，这个民不跟官斗了那重点是他认列折损，那我是集团，我是裕隆汽车老大，对不对？你认列折损，那我也跟着要认列嘛，对不对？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鸿华先进我讲过，裕隆汽车占49%，对不对？鸿海占51%那么鸿华先进亏损嘛，它还没有赚钱，但是我跟你讲，后面你要小心这支股票很厉害来2258有没有？它的营收是用倍数在跳的后面我认为它一定会赚大钱的只是说现在它还是亏损公司，那你裕隆汽车也要认列对不对？再加上裕隆汽车它这些子公司表现的第一季都疲累嘛，对不对？所以回馈赚的少，赚的变少，但是要认列一些亏损的，所以呢第一季就变0.83。我讲句不好听的话，电子股很多人第一季都亏损了，连赚钱都没有赚，股价都炒到几百块钱了，你们在那边干嘛？拿放大镜甚至显微镜在看裕隆汽车神经病！他如果没有认列这些亏损，他第一季也是赚1块多嘛，这样大家明白吗？所以你要知道他为什么会只有剩下0.83，这是第一件事情，对不对？那么他第一季0.83，你认为会没有人知道吗？一定有人知道吗？所以你看裕隆汽车的股价，注意看教你们第一季。这叫第一季嘛，对不对？
1、2、3月叫第一季嘛，这4月是怎么样？还不知道嘛，对不对？所以你看这边裕隆汽车的股价就死在这里，涨都涨不动。有没有发现？因为有人知道第一季会不好，要认列嘛。人家有没有反映在股价上面？有没有？有啊。老船长会去参与哦，神经病哦。到这边呢，快要接近尾声的4月23号，我成立怎么样 ？Line@ 看到没有？我成立 Line@， 请你来参加，帮我作证。第一档股票长线的就只有一档裕隆汽车。对，老船长你1月也不参与，2月也不参与，3月也不参与，到4月快底的时候，对，就这里啊，你可以叫我赌这个股神哈，不是赌神，乱七八糟，对不对？为什么？因为我知道你第一季本来其实不会很好，但是有人外传他这个第一季 EPS 会2块嘛，有没有？你们是不是看那个大财经台非插电视台，就有人在讲2块嘛？我认为是误传因为裕日车第一季2块，天底下就这么巧，很多人把裕隆汽车当作是什么裕日车，它是不一样的，好不好？所以裕日车的确是2块，可能内部传有人在那边讲2块哈，那也不是重点，重点是我没有参与，你听得懂吗？因为我知道，对 ，N7 是4月份开始交车吗？不是哦，他3月开始交，先交400多台，4月才开始交1055台，所以在4月底的时候我们介入，我认为那边是整理完毕的地方，在这里有没有？为什么？因为接下来5月会交更多啦，5月开始每一个月至少要交1500台，各位懂意思吗？1到3月你裕隆汽车就没有电动车这个事情发生，就没有卖半台。对不对？还是一个梦，能不能交出车来都不知道。我老船长会看好它吗？不可能嘛！我昨天不就讲吗？如果这家公司没有 N7， 没有 N5， 没有以后的什么 Model B Model C 没有这些电动车，你觉得我老船长会看好裕隆汽车这家公司吗？绝对不可能嘛！那为什么我要看好？因为我说过，它是一个大时代之下的怎么样一个爆发性的产业革新嘛，从燃油车要到电动车嘛，我那时候不举例吗？从电视机的映像管要变成液晶萤幕，那也是一个很大的革命啊，所以造成友达从10块涨到79块半了，对不对？你要有题材之外，你要有真正可以挹注你营收的那请问1到3月裕隆汽车有吗？没有它没有电动车要怎么挹注？没办法挹注嘛，而且又要认列亏损，所以说。我们是内行的，我们知道1到3月都不能介入，到4月底的时候，我成立怎么样？我的 Line 才跟大家讲，这边可以介入了第一支唯一的一档长线的，告诉你会涨1倍。好，那接下来重点来了，注意看哦，这个叫底部嘛，最低点对不对？拉上来这个地方借由昨天的利空怎么样打下来？今天收在这哦。压回多少？1/3，来从这边开始算，压回1/3，这叫强势整理呀！你不是学技术分析吗？对不对？它早上是怎样？你以为工厂爆炸是不是？卖70几的，这些都是得到奥斯卡金呆奖的，全部一大早就卖。我的朋友的朋友刚好买裕隆汽车，散户一大早挥刀自宫自己把自己给杀了。为什么？无知嘛，他不知道一个新闻出来，你要先解读为什么0.83，我刚刚分析很清楚，对不对？而你去买裕隆汽车，你要买75到76的，是你要打屁股。我4月23号公布的时候是60几块，你就算动作比较慢了，你买71、72的，今天收盘你还是赚钱了，对不对？但是后面的好戏来了，你要注意哦，好你。想赚翻倍的你就注意了，来，好，我们来看一下它今天这样打到这边这么深哦，长长的下影线拉起来，还收了一个怎么样红 K， 有没有？那你要注意哦，这总共老船长讲只有回档1/3而已，这整个波段这个第一个叫做起涨点，为什么？各位看嘛，它整理多久了？跌完再整理3、4个月，有没有？才拉上来，第一个波段。压回很正常嘛，刚好借由利空，我觉得这个好像都有人在安排好的，哪那么巧啊，对不对？
回档1/3。好，那接下来今天对不对？周末刚好要公布4月份的营收，怎么都那么刚刚好？对，先给你个利空啊，干什么？把福额干掉做肥料啊，很简单嘛。你们这些看电视的，对不对？看 YouTube 我节目的啊，都买在高档的，不参加会员，低档不喜欢买的，要不要先修理掉啊？不然往上涨没有交会费的也可以赚，天底下有这么好的事情呢、啊？老船长你蛮贼的啊，不是啊，我的意思是说。这是巧合啦，对不对？啊，也不是我安排的啊，是不是？那他今天要公布怎么样？营收5月10号要规定，最晚就不能够到明天哦。那38的人在网络上写说5月11号公布，神经病哈！5月10号要公布啊，收盘以后不管他今天晚上傍晚不管他公布，那你看啊，他4月份出了1055台的 N7，对不对？一台100多万，所以说他4月份光电动车增加了多少？增加了11亿最少。对不对？那它原本的话，如果它的平均的这个营收如果是70亿以上的话，加一加也是80几亿的哈啊！你不要再跟我讲说啊，电动车啊，它这个没有赚钱呐、便宜卖啊！我可以跟你讲，你不要神经病，好不好？4月份营收公布，没有人说要公布4月份的 EPS， 好不好？他就纯粹公布个营收，至于赚不赚钱，没有人知道，这老板知道，好不好？现在裕隆汽车4月份到底是赚钱还是赔钱？不重要，重要是它的营收出来，如果比过去的水准好的话，那下个礼拜一就直接开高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来广告一下了啊，这个快要过了哈，快要结束了这个专案，因为母亲节的这个感恩回馈专案最低价啊。我希望你们就是天底下没有白吃的午餐呐、对不对？你在那边担心睡不着觉，我心里就在偷笑。我说明天一定一堆猪脑袋开盘杀在最低点了啊！虽然它开的不是最低啦，但是很快嘛，没有几秒钟就下去了嘛，70点多你看多少猪脑袋？奥斯卡金呆奖要不要颁给他们？要嘛，对不对？然后很多人期待他收红，不需要嘛。因为他要修正，修正才会让这些拿到金呆奖的人，奥斯卡金呆奖的人，把他们的服务额，他们进来乱的、短线的、追高杀低的，因为这些人都买75、76的，杀多少？杀70点多，杀71、2的，好不好笑？明明一只这么好的股票，一家公司要有革命性的成长，就到你们这些散户手里面玩的乱七八糟，对不对？好，那注意看现在重点来了它这个地方刚好压回1/3啊。那如果营收出来很漂亮注意它的营收大部分都是怎么样？最近都70、80亿，只有这2月过年不算了，大概都有70几亿，最少都有70几亿，对不对？那加上电动车的就有80几亿，80几亿，你说很好吗？我也不觉得，为什么？它也是4月份才刚刚开始卖这个电动车嘛，营收有增加，那你卖1055台就是10亿超过嘛，
大家不会算了，一台100多万，1055台，差不多算11亿嘛，对不对？那你11亿加上这最少的71亿，好，82亿，好不好？那82亿，你说很好吗？我也没有说它很好啊，对不对？但是不错啊，要进步很多啊，对不对？因为加持电动车，那你5月嘛，现在叫做5月，好不好？你们不要去看那个过时的财报，做股票要看未来，懂不懂？那5月就给你猜嘛，5月份不好意思啊，N7的交货希望能够达到1500台啊。你4月份交1055台啊，5月份1500台，我认为不是什么问题啦。那换句话说，5月份的营收会更好。所以人家说裕隆会一季比一季好。接下来，那你说那老船长搞不好卖这车没有很赚钱，那我刚不讲了吗？他第一季为什么只有0.83？他把那些怎么样信用折损的要怎么样冲回来啊，或是他投资这些第一季他投资的公司不是很赚钱嘛，对不对？第二季变好的话，他回馈给他的是更多了吗？对不对？所以加加种种，裕隆汽车今年一整年5到6块，那叫基本的啦，那叫基本的。好不好？但是股票市场就是这样子嘛，你越来越好，你的股价自然会水涨船高。况且以裕隆汽车现在才70出头，你认为它股价会很高吗？哦，那你看看它的高档在哪里啊？在这里啊，哦，这里叫高档，哦，这里叫低档，这刚刚上来你们就卖光光，你说你不是奥斯卡金呆奖颁给你有错吗？哎，真的老船长好，那。我觉得做股票平常心啦，好，不管你今天看到它下午营收，哇，营收假设很不错，那要怎么样，对不对？那5月如果没有就完蛋了，但是不会啦，它是逐月逐季的增加，好，后面订单你放心接不完，光中华电信，在外面跑的公务车要6000台，6000台你不要买裕隆汽车，你要买谁？你要买其他电动车，国产的还是它的啊？国内3家都是裕隆的啊，所以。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光中华电信就这么多，要买6000台，年底前能不能全部交给他都是问题。那请问远传、台哥大不需要公务车哦？对老船长，你看那个第4台那公务车在街上跑的，管理2家不同品牌开的公务车都一模一样，是不是？好，那现在来讲一个很大的重点，你要把耳朵给拉大一点哈。融资融券跟借券，很多人搞不懂啊。我讲快点，融券很简单，就是说啊，你跟证金公司买股票，你用融资买啊，假设买了1000张，那证券金融公司呢，他就把你这1000张，因为他借你钱买的，所以保管权在他手上，他就把这1000张借给别人赚借券费，那个叫融券啊。你打给营业员，我今天要空5张啊，5张空下去，懂不懂？那还剩995张啊。那最多可以空几张？最多只能空1000张，因为你这股票只有1000张融资嘛，所以你就只能够空1000张的券，这个叫融券。那借券不一样哦，借券这些法人机构大咖啊，比如说像外资，比如说大摩啊或者是什么美林啊、高盛啊这些外资的他给你空5张10张，他神经病啊，而且受到限制，对不对？所以后来就发明那个叫做借券，借券跟融券不一样哦，融券。讲最后一次，要受到融资的限制，融资只有3张，你只能空3张，就没了，券就没有了，听得懂吧？借券不用哦，只要你这个机构我手上，比如说我有裕隆汽车，我有6万张，对不对？好，我借你56000张。现在裕隆汽车的借券总数是56000张，那借的券我一定会在市场上卖出去吗？放空吗？没有哦，它可以借来不卖哦。但是裕隆汽车有没有卖？有。56000多张已经卖了，到昨天收盘已经卖了55000多张了，还剩下1000多张而已。换句话说，要嘎死这些5万多张的话，就看后面了我是觉得不要小看蚂蚁搬象了因为很多人不专业不懂了。我觉得这个地方价格太便宜了，大家一起来嘎死外资嘛里面有一家外资空最多，他借券卖了2万多张啊，他的均价我已经帮他算出来。1年的均价大概在77块多那附近。好，那你看77块多算什么？回档1/3啊，对不对？哇，营收假如不错，开始往上走，我看这个券就完蛋了。他们赶快补还赚钱了，还有赚钱没有赔了，对不对？因为这边最高76块3嘛，对不对？好，那如果说他赶快补，他还没有赔钱哦。过了这边往上冲最好是那种涨停锁死的，让他没办法补
哦，这些外资坏得很哈，他们看不起我们的国货，是不是？认为裕隆汽车还是以前的一样，被你们把引擎抠住，你们不会造引擎，你们就没有办法。不好意思啊，现在电动车、马达、电池我们都会，而且台湾的电子业世界第一啦。我们做的电动车不会输给什么华为，华为一撞车以后，那个安全气囊都没有爆出来，你说好不好笑？对不对？还有那什么另外一家什么小米，我看那都不行。鸿华先进的后面老板是谁？鸿海啦。电子业小米跟华为可以跟鸿海拼吗？代工这一块没办法啦。华为它是在它的这个微波啊，或者是它这个6G 这个行业是领先全世界，但汽车它是菜鸟一个，各位懂意思吧？那裕隆汽车做了几十年的车啊，你们都骂它不行啊，扶不起阿斗。问题是引擎就是不会造，那怎么样呢？啊，现在不一样了嘛，对不对？好，所以这些外资啊借券卖了5万多张哈，只剩下额度剩下1000多张，今天不知道用完了没？不知道，嘎死他！哎，不要说不可能哦，4月营收等一下下午晚上出来不错的话，对不对？接下5月一定更好嘛。先嘎再说，当然是嘎外资啊，对不对？很可恶，有一咖就放了2万多张，莫名其妙，你把它当地雷公司在操作，这些外资坏得很，我可以告诉你哦。那么5万多张不是小数字哦，所以我希望大家怎么样？要告诉大家，我们支持我们的国产电动车，对不对？就像大家以前看不起台湾，都是 MIT 看不起的，很丢脸，很好笑。现在谁敢看不起 MIT 啊？晶圆代工世界第一啊！对不对？多少电子业台湾都是世界第一啊！我希望我们的电动车也能够做到世界前几。我们大家一起帮裕隆来加油，对不对？好，那大家的力量，把这些光这些空单要补嘎上去，就先看80几了，对不对？那你说它前一阵最高才多少？也不过就90出头嘛，有什么了不起？对不对？这上面这边都已经洗得很干净了，上面没有卖压了，要上来很容易啊，就一支就让外资唰咧蛋了，明白我的意思吗？但是你有没有发现，我从底部开始讲啊，你呢看我的 YouTube 视频也好，看电视节目也罢，对不对？请你加入一个 Line@， 你也加了没？我是不知道。然后加入 Line@， 我跟你讲，这个叫做准会员。准会员什么意思？就是我没有办法带你进带你出，但是你会知道我操作什么，我没有办法诈骗，对不对？那裕隆汽车你六字头71.2你不买，你买75.6，然后呢今天杀在70几，那你说你这样子为了省一个会费，晚上睡不着觉，不需要了，真的利用母亲节这个最低价，跟着老船长一起来操作。你如果加入我的 Line， 你只要在 Line 上面，对不对哈？表明你要参加会员，我的助理就跟你联络，也不用什么广告后一定要打电话进来，不需要，你只要你有 Line 嘛，对不对？你发送一个消息说老船长我要加入你的会员，我们立刻帮你做办理的动作。那如果你没有参加 Line 或是你不想要参加 Line 没有关系啊，你就直接打电话进来啊，对不对？啊，母亲节过后就没有这个专案了。我先跟你讲哦，这是最低价哦，对不对？我为了要请大家一起来赚裕隆这一波的大钱，大型股嘛，我们是开大门走正路正派。你的老师天天涨停，今天输死了没？输死了，对不对？我们都知道嘛，不想讲而已嘛，每天骗。哦，那我现在跟大家讲哦，裕隆汽车你要操作它，就是要用中长线的一个角度来操作它啊。我们大家一起祝福我们台湾的第一家电动车，由我们国人自己制造，对不对？研发出来的，这是我们的骄傲哦！要多给他掌声，不要在旁边。我觉得很多人就是见不得别人好，还是怎么样，这种心态本身就跟蟑螂老鼠一样啊！看衰小朋友裕隆汽车做的车啊，一定不好，那你是多了不起啊！啊，你一个螺丝你都做不出来，你是算老几啊？对不对？人哦要有品哦，我们多给别人鼓励，就是显示我们自己的人格比较高尚。那你准备好了没有？不要再只做观众或是总会员了，最后的这个周末的机会啊，这个过了这个周末母亲节就没有啦。你准备好了哈？5、4，不要再追高杀低咯。现在开始拨打，如果你想要赚翻倍的机会吧。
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